昨天，也就是5月12号深夜啊，在成都市的长荣街，一辆牧马人的吉普车被一大群市民团团围住，冲突一触即发。5月12号，大家都知道啊，汶川地震发生的日子啊，16年前，在北川汶川一带发生了一场特大地震，几万人失去生命啊。但是毕竟这场地震已经过去了16年，官方呢也没有什么特别隆重的纪念活动，普通的成都市民呢，其实也把这个日子当做了一个惯常的日子啊。但是就在这一天的晚上，成都市的长荣街发生了一场群众聚集活动。现在在喊警察放人。这场事件的来龙去脉，据现场的目击者说是当天下午有一个老太太开着一辆牧马人呢路过这里结果有个年轻人喝多了，没见过牧马人。牧马人这车外形看起来很酷一个越野车很贵上去就摸了2下，这一摸可不得了，这老太太就不干了，就从车里下来就跟这个年轻人说：“你怎么能摸我车呢？是吧？我这车你知道多少钱吗？摸一下要1万块钱，摸一下要1万块钱大家可以想象一下，这老太太肯定是把这车当成了她的宝贝女儿是吧？摸一下要1万块钱，那年轻人肯定就不干了，是吧？摸车摸一下要1万块钱，不能给这老太太上去就把这年轻人给打了。你没打那个男的嘛？我打了干啥子？没打他，没打他最好的。人家老的打他，水上还厉害嘛？厉害嘛？厉害结果周围的这老百姓立刻就把这人围起来了，是吧？你想想，你什么车呀？你摸一下1万块钱呀，然后人家不给，你还上去打人，是吧？大家就觉得这个没有道理嘛。结果这老太太呢也不服，就变成了从跟这年轻人的冲突，就跟着周围围观群众的冲突结果这周围的老百姓就直接就报警了，警察赶到了现场。警察赶到现场之后，这老太太更嚣张，说你警察算什么呀？我儿子是成都市市长。这周围的群众一听，恍然大悟这老太太感情这么鱼肉百姓，欺压民众，是因为他儿子是市长那这不全都可以解释了吗？对吧？他儿子是市长，他就可以无法无天吗？就是可以欺压百姓吗？但是老百姓内心那个火就给激起来了，于是呢就把这个现场都围起来了。我还要赔1万多，那个皮儿黑不黑嘛？那个。这警察到了现场之后那个做法也非常可疑。到了现场之后没去抓这老太太，先去抓这年轻人，上去就把这年轻人摁在了地上，最后呢把这年轻人就带离现场这现场的老百姓就更看不懂了，这种事情不是应该抓老太太吗？怎么能抓这个摸汽车的年轻人呢？后来这个警察要带走这个老太太的时候，现场的群众就不干了，这不就是官官相护吗？带走这老太太想干什么呀？肯定想保护她呀。现场的群众就要有个说法。后来到5点半的时候，警察冲破了重重封锁，把这老太太带离了现场。但是这现场的群众并没有散，他们就把这个牧马人的汽车继续围起来，不让带离现场。这一围就围到了午夜2点钟。到了午夜2点，警察开始出动了，现场一大堆警察赶到现场，戒严清场，然后开始抓人。这下来几十个警察来了吗？今儿要干啥子？要把我们这份命令全部都抓起来的。抓人了！警察打人了！命令这些老百姓必须离开现场，离开现场之前还必须把手机里拍的视频通通都删掉。
有不服的，不服直接抓起来。结果呢，当时老百姓就在喊放人，放人。现在在喊警察放人。结果呢，没怎么放人，最后警察强力驱散，把这成都市的老百姓啊全部从现场给驱离了。这是现场目击者的说法啊。第二天一早，也就是今天上午啊，成都市警方发了一个警情通报，他们的说法跟现场的目击者截然相反。他们讲，就昨天下午4点多钟的时候啊，有一个65岁的老太太开着一个牧马人的汽车啊，在路上走，结果旁边有一个人喝多了，就去拍打这辆汽车，不是摸，是拍打。这一拍打，人车里人不干了，是吧？老太太下来就跟年轻人制止他。制止完之后，这个张某某，也就是拍打这个汽车的人呢，就往前走，他也是喝多了嘛。结果那个司机啊，就检查这汽车，就发现呢，说挡泥板上有划痕，这也挺有意思的，这肯定检查得很仔细啊。你想想，一般人检查能检查到挡泥板也不太容易。于是这个司机就不干了，就开着汽车去追这个张某某，一直到前面这路口的时候追上这个张某某。这司机老太太下车之后就跟这年轻人理论，说这划痕是你划的，你得给我道歉。这年轻人就不承认呢，是吧？那两个人呢就互相指责起来了。指责的过程中就进入到了拉扯状态。大家都知道，咱中国人在街头经常如此，是吧？拉扯过程中间就互相之间肯定是不太好看吧，于是就引起了人的围观。警察赶到现场之后啊，这张某某执意要离开现场。警察解释为什么要把他带离呢？就当时这个张某某认为这件事情跟他没什么关系，他没有划，于是要走。那警察一看这周围已经围起这么多人了，那这事情已经闹大了，那哪能让你随便走呢？一定要带到派出所了解情况。结果那个张某某不配合，最后警察就把这个张某某直接强制带离了。警察在通报里也讲到了啊，说这老太太说摸一下1万块钱，她儿子是成都市市长，这事情全是谣言，让大家不要信谣传谣，而且还抓了2个造谣的人，一个叫饶某某，还有一个叫什么我忘记了啊。这件事情大致啊就算告一段落啊。我看了一下警方的警情通报，我认为大致可信。为什么呢？因为在这个事情过程中间，最核心的这个言论呢，引起大家非常不满的啊，就是说我儿子是成都市市长。那你想想，这是最触动民众那个敏感神经的。那这个很好查证嘛，我就查了一下成都市的政府网站啊。成都市一共有1位正市长，叫王凤朝，还有6位副市长啊。这6位副市长的名字我就不念了啊，但是他们的年龄呢，其实都是公开的。这王凤朝呢是65年出生，今年59岁。那么6位副市长中间，一共有1位女性，有5位男性啊。这1位女性和5位男性的年龄是从1971年到1965年之间。那么我们算一下啊，1971年出生到1965年，那么他们的最小年龄的今年也53了，最大的呢，那今年已经59了。那你想想，那老太太多大年纪啊？老太太今年65，也就是说，这老太太的儿子如果是成都市的副市长的话，那他得7、8岁就得生孩子，对吧？那这不符合科学规律，7、8岁不太可能生，10岁也不太可能生，对吧？所以他儿子是成都市市长这件事情肯定是谣言。我们再换算一下，这老太太今年65啊，她的儿子就算是她25岁生儿子啊，她今年儿子也只有40岁。他如果再晚一点啊，他搞不好他儿子就只有35、6岁，对吧？按照我们中国官场的一般规律，35岁到40岁的一个人呢，要在中国官场混，想混到成都市的市长这个级别是完全不可能的。要知道啊，成都市是一个计划单列市，它的市长是副部级。副部级，你想你35岁到40岁，习近平当年也没做到这一点呢，对吧？那不可能。那么35岁到40岁，说句心里话，他能混到一个县级市的市长都非常困难，也就是说混到一个县长都很难，非常非常难，更别说一个地级市或者是像成都这样一个计划单列市了。所以这个当时网传这个老太太的儿子是成都市市长的这件事情，不管从哪个角度来讲都是一个谣言。这件事情到现在为止啊，基本上也就算是尘埃落定了。但是我看这新闻的时候，我在想啊，就为什么当时在现场的时候，有人喊了一嗓子，说是老太太说她儿子是成都市市长，大家就信呢？
为什么有人说这个年轻人跟他之间的冲突是他摸了一下汽车要1万块钱，大家就信呢？我觉得这个其实特别有意思啊。其实啊，我过去啊在国内做调查记者啊，我经常会遇到这种现象。这种事情在过去的10-20年的时间里，应该说这种新闻屡见不鲜。这个新闻发生之后，有人在网上喊：“这不就是我爸是李刚吗？因为他我儿子是市长嘛，我爸是李刚嘛，是吧？这很呼应对应嘛。”你别说，我爸是李刚的一件事情，跟这个新闻真就非常像。我爸是李刚的一件事呢，发生在2010年的10月26号啊，河北大学工商学院那么一个校园里。这个河北大学啊，工商学院是个3本学校，学校不太好啊，但是校园面积很大。那天晚上呢，9点钟、10点钟左右啊，一辆迈腾汽车开到了校园里，在校园里的速度开得非常快。当天晚上就在那个路上啊，有2名女学生在练滑轮，一个姓陈，还有一个姓张。结果这个汽车开过来的时候，完全没看，当时就把这2位女学生给撞飞了。撞飞了之后啊，这辆汽车根本没有刹车，也没有减速，就径直往前开，一直开到一个楼前啊，让车上放下来一个人。放下来一个人之后，这个汽车又掉头又回到这个现场这条路上啊。到了这个肇事现场之后，仍然没有停车，也没有减速啊。要知道当时河北大学校园里头有3个减速带啊，这汽车就一丁点都没有减速，然后一路狂奔，就奔向了校门口。学生当时看到怒了，打电话报警的，然后让那校门口啊警卫关大门的。后来这汽车开到河北大学的校门口的时候，就被拦了下来。那个肇事者他视生命如草芥，撞了人之后还要跑，跑完之后被抓起来之后还喊什么我爸是李刚，把那个司机揪出来问了你为什么撞人呢？那个司机还不承认，说没撞。当时那学生就指着这挡风玻璃说，挡风玻璃都碎了，你还说你没撞人。后来警察来了之后，就把这个肇事者给带走了。一检查，100毫升的血液里头含有酒精151毫克，醉酒状态。第二天啊，网上就有人传说这个年轻人不简单呐。当时他对着学生非常嚣张啊，说我爸是李刚，保定市公安局的一个副局长啊。那你想想，大家就能理解了。说这儿子酒驾、醉驾，为什么这么嚣张？撞人都不停车，是因为他爸是公安局的局长。这个新闻当时立刻就引起了舆论的滔天巨浪。这个时候呢，有一个调查记者叫王克勤，中国经济时报的，他去到现场调查之后，写了一篇文章，就充分肯定了我爸是李刚非常嚣张的这种说法。那紧接着呢，全国老百姓都不答应了。你想想，你爸是李刚，是公安局副局长，你就可以随便撞人、撞死人。后来3联生活周刊也包括南方周末都到现场做了调查，他们调查的时候就发现很难还原我爸是李刚这句话。3联生活周刊当时调查的结果是，撞人的这个人叫李一凡，他认识这个保卫科的科长啊，因为跟他爸一起吃过饭，他就跟那个保卫科的科长说，他说叔叔啊，我认识你，我爸是李刚。他很害怕，他就求助。结果这个以讹传讹啊，就变成了一个非常嚣张的跟这个周围的同学说我爸是李刚，再加上王克勤的那篇报道的这种认定，于是呢形成了一个非常大的舆论事件。当时我有一个同事啊，就中央电视台的今日说法的记者，他也到现场去做了调查。这个记者呢后来调到了我们新闻调查栏目啊，我就跟他交流，他说他到现场调查的结果，就问了那个学校的门口的那个保安。保安的那个说法啊，其实跟3联生活周刊的说法几乎是一致的，就是这个孩子当时啊撞了人之后还是很害怕的，他也是求助的心态说了一句我爸是李刚。结果后来被王克勤也被网上的这些人呢以讹传讹，说成了非常嚣张的说我爸是李刚，你们能把我怎么样？这就是当时著名的我爸是李刚事件啊。我也非常后悔，我错了。我对不起受害者。另外一件事情呢，其实就是前运会事件，还是在2010年，就在这一年的12月25号，在浙江乐清那个地方，有一个村委会的主任被撞死了。这前运会呢，他所在那个村子啊，有3000多人口，
有800户，但是耕地非常少，一共大概加起来可能就有900亩土地啊。结果呢，当地有个电厂要征这个土地，征这个土地过程中间呢，给的补偿款跟村民之间就有矛盾。这个电厂呢，最后的征地方案中间还原到每村民里头啊，每个人大概可以赔1万块钱，但是前运会他们所在的村民呢，就要求达到人均赔10万块钱。双方就因为这个就产生了非常多的纠纷，也爆发了很多次群体性事件。后来这前运会啊就被有关部门给抓起来了，判了有期徒刑1年0.6个月。更有意思的，这前运会还是这个乐清这个村子的这个村委会主任，老百姓都认为他替大家维权啊，比较有利嘛，以2300票当选了村委会主任。当选村委会主任也没用啊，后来就被有关部门给他抓起来了，判了刑。后来他被放出来的时候，就是2010年，放出来这之后啊，当时村民都去到那个看守所来接他，沿途放着鞭炮，他像一个英雄一样凯旋呢。结果回这村子之后没多久，就在这一年的12月25号那天早晨，有人打电话给前运会，前运会就出门了。结果10点钟的时候就被一个自卸型的大卡车啊给撞死了。当时的村民都觉得不正常，你想想，替大家维权的这么一个人，刚从这个监狱里放出来，结果呢，开那个渣土车的那个人呢，也是一个刑满释放人员呢。然后据说是在那天早上门口还停了一辆桑塔纳的警车，种种疑点呢，就认为政府就是长期以来看着前运会领着老百姓闹事儿，看他不顺眼，最后就找了一个刑满释放人员把前运会给撞死了。这件事情当时酿成了一个滔天巨浪啊，有很多啊当时的人自愿到那去调查，不停的发文章啊。后来许志勇也到现场去做了调查，公盟嘛，许志勇就我们过去做的节目，他得出的结论就是前运会事件就是一个普通的交通肇事案。结果许志勇当时做出了这样的一个调查报告之后，很多公知啊，那些自由主义分子啊，都开始讨伐许志勇啊。许志勇认为这应该就是实事求是。结果这个案子啊，后来在庭审的时候啊，警方出示了一件关键证据。什么关键证据呢？就是前运会啊，当时啊，他出门的时候带了一块手表，这块手表啊，实际上是可以拍摄的。结果从他家里出去之后就开始拍，一直到被这个大渣土车撞倒这个过程，全部都拍了下来。那么这块手表当时为什么在现场没有发现呢？就是当时发生了交通事故之后，他有个邻居，这个邻居姓王，他比警察先到了现场，他把前运会手上的这块手表拿走了，拿走之后就交给他的老婆保存，一直到2011年的1月13号，这个顶不住了，最后把这块手表交给了警方。这个手表上的视频最后在庭审中间放了出来。尽管放了这个视频呢，前运会事件实际上还是有很多人不相信，就是认为这个前运会就是被政府部门谋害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过去的10-20年中国类似的社会新闻，在我看来真的是此起彼伏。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现象啊？其实我今天很想分析一下，我从几个层面上来讲啊。其实谣言在一个社会过程中间之所以会传播啊，它从某种角度来讲，都满足了我们对这个社会中间的某种想象。你为什么愿意相信谣言？大家可以想象一下，一定是满足了你某种想象。你比如说，为什么可以防止核辐射啊？你可以吃盐，你就可以防止核辐射。你从科学角度来讲，看起来很可笑，但是它满足了人们的某种想象。其实你看这个类似的社会新闻的这个里面也是一样的，因为这里头你看到了吗？这里头都有一个官民对立的这么一个线索。那么官民对立这个线索中间啊，你想想，政府部门的这些人，平时他们是不是拥有了权力之后就极其傲慢呢？显然是啊，对吧？虽然在这个事件过程中间，那个老太太的儿子不是成都市市长，但是如果你的儿子真的是成都市市长的话，你是不是拥有特权呢？你是不是可以欺压百姓，法律对你就没什么办法呢？那或许这是一个现实啊。我们在现实生活中看到大汽车开进了故宫，
然后呢，我们看见了那么多官商勾结、鱼肉百姓的真实案例，那是在现实生活中时时刻刻发生的呀。所以在这个事件过程中，老太太的儿子虽然不是成都市市长啊，但是给民众所形成的印象就是如此啊。那我爸是李刚，那李刚虽然说是保定市一个区的这个负责刑侦的副局长啊，他可能没什么势力啊，但是平时那个公安局长的衙内啊，可能开着车在街上啊，光天化日之下闯红灯啊，然后跟别人发生纠纷之后态度嚣张，有没有呢？可能还真就有。这反映了一个真实的社会现实，这是一个方面。另外一个方面，就我说的，它满足了人们的某种想象。这种想象呢，它非常符合了你的心理的预期，这就是谣言所存在的社会基础啊。那么这种谣言所存在的社会基础，就使得人们大家愿意相信这样的谣言。那么紧接着我们再看了，我刚才讲了，在这个新闻过程中，它存在的另外一条线索就是官民对立。这个官民对立是非常有趣的一个话题啊。我们当时在那个中央电视台做新闻的时候，很多人都在思考这样的一个问题，就为什么这样的谣言其实看起来很简单的，事实摆在那个面前，大家都不愿意相信呢？其实这里头有一个非常重要的背景，在我看来，就是在一个专制的权力过程中间，由于它权力的合法性，它不是来自于普通民众的授权，所以导致官民对立的过程中，实际上当权者、权力的拥有者是没有办法摆脱官民对立的这样的一个梦魇的。安全嘛，你们看热闹也可以啊，你注意安全嘛。那不是看热闹，而是引起公愤嘛，真的太欺负人了。大家都知道古代的这个权力，君权神授啊，是吧？大家都认为这天下就是皇上的。但是近代自从人民契约论，卢梭的人民契约论诞生以后啊，所有政权的合法性就只有一个，就是来自于人民的授权。这个人民主权理论呢，应该说在全世界各个国家都已经深入人心了。哪怕是一个专制主义者，他其实也要用人民主权论来为自己披上一个合法的外衣。但问题是，一个真正的专制国家，他即便是披上一个合法的外衣，他也不可能来自于人民真正的授权。就像中国的选举，大家都知道是假的，谁还不知道习近平那个选举是假的呀？谁还不知道中国各级政府官员的选举都是假的呀？所以他的这个假选举，老百姓心里是非常清楚的。你的这个权利并不是来自于我们的授权，是来自于你们自己的私相相授。这是跟现代的一般的民主制度最大的区别。民主制度它是所有的这个权利都来源于人民，当然了，人民也有可能犯傻嘛，也有可能选出一个混账嘛。所以呢，你可以看到现代的民主体制过程中间都是人民选举一个行政单位的负责人，但是这个行政机构的负责人权力不能太大，于是呢，司法和行政是独立的，这也就是三权分立的制度的精髓。可以让你们老百姓选，也可以让老百姓犯错误，但是你犯错误之后呢，代价有限，就是你这个行政当局的领导人，你不是一个全能政府，所以你即便犯错误，你4年以后、5年以后你就滚蛋了。然后你这个权力呢，本身也不太可能做太大的恶事，这就是现代民主制度的权力构架。但反过来，对一个专制制度来说不一样。首先，它政府是全能的；其次，它的权力不是来源于人民。于是，在这个过程中，老百姓知道你的权利不是来源于人民的时候，他就会对你这个政权附加很多他们内心里头的想象，而这种想象还有其他的无数的社会现实做印证。正是在这种情况下，大家可以看到了吗？所谓的这种谣言，它只要有人出来说一嗓子，其他人就自动的相互传播了，因为他们都会相信这就是一个真实的社会现实。这就是今天中国类似的这种社会新闻过程中间谣言反复出现的一个最重要的原因。所以当权者也不要觉得自己无辜，是因为你首先没有来自于人民对你的授权，其次你在这个过程中间你才没有办法向人民解释人民为什么不愿意相信你。大家不要小看这个谣言呐，历史上很多专制主义的倒台都是靠一场谣言倒掉的。你就比如说大清帝国，大清帝国实际上最后的晚清10年一直在进行着
这个现代政治的改革。应该说改革还是非常有成效的啊。结果呢，就是在一场谣言过程中倒掉的，其实挺可笑的啊。大家都知道，清末的时候一场保路运动，这保路运动是怎么回事呢？1904年的时候，当时清王朝要修铁路嘛，要修2条铁路，一条铁路叫粤汉铁路，一条铁路叫川汉铁路。当时一开始搞的这个铁路啊，叫商办啊，就认购股份，然后呢聚集在一起的钱呢开始修铁路。其实当时那个铁路规划也挺可笑的，川汉铁路啊，当时啊修建非常非常难。这个川汉铁路一直到100年之后，就前些年才开始把这个川汉铁路修通了啊。也就是说，从湖北武汉到这个当时重庆的这条路啊才修通。其中最难的叫宜万铁路这一段，当时就是现在修的非常难。当年您想想，这种情况下修起来也很难啊，更难了啊，其实是修不起来的，根本不太可能啊。结果修这个铁路的过程中间呢，一共大概是聚集了1000万两白银左右啊。修着过程中间呢，这中间就出了一个人，施典章吧。这个人呢就拿了300万块钱到上海去炒股。而上海当时在1910年的时候爆发了一场非常知名的金融危机，就是当时开始炒橡胶，全球的橡胶啊，一开始橡胶的价格搞期货，价格越涨越高，越涨越高，涨了几10倍。结果大家非常疯狂的投入去买的时候，橡胶的价格开始暴跌。这场暴跌的过程中啊，酿成了中国近代历史的第一次金融危机。怎么个金融危机呢？导致了7、8家银行倒闭啊。还有当年大家都知道，大清帝国有很多钱庄，这钱庄啊，就是你在上海给你开张银票，你到北京你就可以领银子。很多这种钱庄啊，钱庄也倒了一大批。其中这个施典章啊，拿了300万两白银呢，到上海去炒股，就是这个川汉铁路的这个股份嘛的钱啊。结果呢，这300万白两血本无归。于是呢，川汉铁路啊和粤汉铁路都停建了，停摆了。结果这个时候呢，清政府啊就出来收拾烂摊子。当时啊，那清政府的那邮传部部长啊，说跟这些人谈，说啊，你们这些原始的股东的这个损失啊，我们来承担。但是你300万炒股失利的钱啊，就是血本无归的钱，那政府不能出钱买，对不对？就把你除了这300万两白银之外的其他的，我们都给你折算成股份。当时清政府呢是找了4个国家的银行去借款，是英国、法国、德国，还是哪个国家？一共4个国家借了600万英镑，就叫4国借款嘛。然后就把这个2个民办的这样的一个铁路啊，都收归国有，来继续来修这个铁路。结果这个时候保路运动风起云涌，那些挑起保路运动的人就说：“这清政府你看到了吗？要出卖路权呐！你看这把我们这个民办企业的商业利益都出卖了。”当时商办要跟清政府谈判的时候，就是要求清政府把这300万炒股的这个钱也给承担了。应该说啊，客观来讲，让清政府承担这300万炒股失利的这样的一个要求，我认为不合理。你自己炒股血本无归，凭什么让清政府出这钱呢？结果这些人就成功的把议题转移了，就是说清政府勾结外国政府啊，要出卖中国路权呢。结果就在这个谣言的主导之下，保路运动风起云涌，酿成了民变，最后导致了清王朝一夜之间就瓦解了。这个故事啊，听起来其实特别令人唏嘘。一方面呢，一个专制的政府啊，在它即将改革的时候是最危险的；但另外一方面，这也告诉我们，一个没有民意授权的政府啊，它时时刻刻都面对着来自于民意的这样一种质疑和危机。一旦处理不好的话，一场谣言就有可能让一个大厦一夜之间轰然倒塌。好，我今天就讲到这里，谢谢大家。摸下要赔1万多，那个皮儿黑不黑嘛？那个。现在在喊警察放人，都不是看热闹，而是引起公愤嘛！真的太欺负人了。撞了人之后我还要跑完之后被抓起来之后还喊什么我爸是李刚。